你去看那些认真的人，屏气凝神的工作，非常努力，咬牙切齿。那你看他一定都是耸着肩。很多病人一来，我就会注意他的肩膀一边高，我马上就会警觉他的颞颌关节出问题。你看这个病人啊，他下巴是歪的。所以他每天吃饭的时候，他就是单边关节状，一有压力又咬牙切齿，糟糕了，整个大爆发，没办法工作。所以颞颌关节会影响到你的肩颈。你不要牙齿咬很紧，用你的舌头去扶着头，不要用牙齿咬紧去扶着头。今天为您请到的牙医师，他非常的厉害，赵哲阳医师来告诉我们，如果你的口腔、您的嘴巴出了问题，可能会影响到你的全身。欢迎赵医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赵医师，我们有时候疲劳啊，身体觉得精神不济呀，难道是口腔、嘴巴有问题？这个到底是怎么样来跟我们解释？大部分人大概看到牙齿就整齐、美观，吃东西开心。可是实际上我们对呼吸道很熟的大概看他嘴巴就知道他会不会睡觉打呼啊，会不会鼻塞。有的人他讲话就是皱下巴，下巴短是不是？下巴一直皱着你就会怀疑他一直在推下巴。他一推下巴之后，他的咽喉就窄了，睡觉就可能打呼了。第二个小朋友可能嘴巴都开开的，没有精神，鼻子塞住了。兔宝宝牙就告诉我们，他鼻子的这块骨头太窄了，他的嘴巴开呼吸，口呼吸，用嘴巴呼吸。对。那这时候你看鼻子又不好，睡觉又打呼，精神就不好。再仔细看他，如果牙齿又乱了，那你想想看，他舌头就没有活动空间。那没有活动空间，它一定是往咽喉再掉下去，所以小朋友就双下巴。小朋友也会双下巴现在爸爸妈妈太保护孩子孩子都吃太软，他吃太软，齿列不整，双下巴的一大堆。真的那双下巴之后，你去想想看，他的睡眠品质一定都不好，晚上睡觉就磨牙的声音白天没精神，到了下午发脾气，大概都3、4点。为什么下午发脾气？情绪他已经没有氧气了。他晚上休息时间几乎都没有睡好，睡觉翻来覆去所以我们看到小朋友或者大人的这个口腔，我大概就知道他的生命品质到什么程度，会有个警觉。所以这个是非常普遍的现象吗？非常非常普遍现在孩子吃东西越来越精致。是。你不要说小孩子，现在大人吃东西也是精致都是比较不想要咀嚼太多。对，快快咬，快快吞可是你这快快咬，快快吞，你的口颚结构你几乎都没有什么在用嘛。可是我们演化几百万年来，可是吃肉大鱼大肉，而且你看鼻孔要拉动，鼻孔拉动是我们身为哺乳类动物进食的基本条件那你其他那个老鼠兔子这样。所以你会发现现在小朋友的人中都特别短。为什么？因为他吃东西都没有咬，没有运动到，没有闭着咬。医师，您这样子咀嚼的动作，尤其是女生，就会觉得那个动作太大了，大家都要细嚼慢咽、慢慢吃，或者是嘴巴其实好像看起来咀嚼的动作都不够大，那样是错的吗？错的你去看看这个好莱坞女星的嘴角多宽你看他们都吃什么圆形食物，生菜沙拉整块猪排，他不会给你弄得细细细的，所以你看他们的呼吸道、身体的健康程度都比我们好得多原来口腔我们呼吸道的这个肌肉各方面是要训练的，要训练，不可以懒惰。那我再请教医师因为大部分人可能会认为说他打呼了，他睡好熟，这个观念是错的吗？医师有特别提醒我们说，打呼可能就是一个警讯。打呼是一个严重的问题打呼我们就像感冒药有2种，我们打呼有2种，一种是鼻子后面塞住这样，第二种是咽喉塞住。我老公就是这一种那你想想看，他这时候其实是空气吸不进去他吸不进去才会有这种或者甚至于还有交响乐这样那这个东西它就出现了所谓的间歇性的缺氧，所以我们做这个手指头的血氧计去测量，会发现它血氧浓度会突然掉到90%，有时候会掉到70%我们都希望它99%。这时候你想想看，他整个晚上睡觉根本就没入睡，所以早上起来觉得超累，很累，对情绪就不好，没错那更麻烦，打鼾已经是要人命了吵死了，对，还会睡觉这样。磨牙是我会磨牙所以你就会发现说，
打鼾的病人容易磨牙，然后以前磨牙就说你压力大，对尤其我们当医生的，对谁不磨牙？是。现在大概有个观念，我们磨牙就是交感神经亢进，睡觉打呼啦，睡眠呼吸中止，缺氧，所以不要小看打呼啊。一看到打呼，你马上就要警觉，他未来失智的几率高了啊，甚至于他以后高血压、心脏病、糖尿病或者这个重症的机会都多2到3倍。原来打呼潜藏这么大的一个警讯。那如果说像医师刚刚讲鼻塞或者是这个咽喉这边堵住，这2种打呼应该要怎么样去解决它或治疗它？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我们当然一定都转去给睡眠科的医生。是耳鼻喉科医师大概是我的好朋友，牙医师的好朋友啊，所以几乎只要是有这个症状，我一定是给耳鼻喉科医师看啊。但是你相信吗？会发现睡眠呼吸中止症最厉害的医师其实是牙科医师，大家很难去想象因为我们现在植牙的人多啦，做牙齿矫正的人多啦，大家都会把 X 光拍得很清楚，一拍 X 光你就会看到他的咽喉窄不窄，鼻道窄不窄，那你只要发现他有问题，我大概就赶快转诊，那通常转诊回来，年轻人可能还没事，30岁以上大概睡眠呼吸中止的程度都很高，那你再仔细看他的牙齿大概都磨平了，所以不是补蛀牙、洗牙，我会去注意病人他的口腔结构是不是小下巴，是不是牙床窄，讲话有没有鼻音？现在孩子流鼻血比率都很高，整个头颈部的血液循环都越来越差。你再问一问，睡觉打呼，然后甚至于胃酸逆流，打呼就会胃酸逆流。哇，打呼对孩子或对一个成年人的影响就非常的可怕了。所以睡眠呼吸中止一般应该要怎么治疗？当然黄金标准，我们希望就是耳鼻喉科医师他们有睡眠中心，你要去测睡眠。它有一个指数叫 AHI，A 的话就是停止呼吸 ，H 的话就是呼吸的比较浅，停止呼吸或者浅呼吸的比例AHI 大于5以上，很多病人他就说我没打鼾，去睡眠中心都是浅呼吸。我是阳明脑科所的这个博士生毕业了我们那时候到新北市偏远地区去测，60岁以上有超过70%有睡眠呼吸中止。那一有呼吸中止，我们当然希望耳鼻喉科医师他们去规划带所谓的正压呼吸器，照着鼻子或照着口鼻，强迫打气让肺部能够维持呼吸那我们牙科在做什么？我们牙科可能就做下巴往前移的止鼾装置，或者说我们现在更新的还会把牙床去做扩大，开刀的方式吗？大概算是小手术了就是放扩张的装置。所以我们现在一定是先转去给这个睡眠的医师。他们有时候除了这个阳压呼吸器，当然做手术也是他们非常厉害大概鼻子的手术咽喉的手术那偶尔我们会搭配做牙床扩大或者做下巴前移的治疗。但现在都是2个治疗搭配了，就是互相搭配。但是大部分的病人大概第一个费用可能高，第二个我相信听到手术就烦了，就会害怕。对，像我自己就是戴阳压呼吸器我也戴了快要10年了。因为我之前得过癌症所以血氧浓度几乎是我自己随时监测包括智慧型手表但是在戴这个阳压呼吸器最麻烦就是大部分的人嘴巴都不晓得要闭着，就是你可能睡觉的时候它就张着，对，可是你这样打气到鼻子，最后从嘴巴出来，没有打到肺部，没有用，就可惜了如果没有戴过阳压呼吸器，我会建议你从白天开始练习，戴着嘴巴贴着去练习怎么样配合机器，那你就未必一定要进到手术的阶段了。医师，那我可不可以请教就说如果是有打呼或是呼吸中止症的病患，他一定是缺氧的？一定是缺氧，一定是缺氧的。你不要说不要说到打呼口呼吸这个是我博士论文的。光用嘴巴呼吸你血氧量就减少了5%到10%。譬如说我鼻塞，我用嘴巴呼吸，我的血氧量就比别人低，一定就降低了。OK， 你去看看，本来他嘴巴闭着呼吸可能98%、99%，他晚上睡觉马上掉到95%、94%。光口呼吸就是一个可怕的事情了。对，因为鼻子有时候真的会塞住，所以我自己有意识到我是用嘴巴来做呼吸，这件事情就会造成我的血氧偏低。你血氧马上降低了，你过一会精神就不好了。那这时候如果你还是持续用嘴巴呼吸，口干舌燥，你牙科的疾病就跟着来了。因为唾液是很珍贵的，有免疫系统，有足够的钙跟磷帮我们的口腔做保护。可是你
牙齿一旦受损、蛀牙、磨牙，这时候你脸会变短。一变短之后打呼更严重。所以说打呼不是病，一般人觉得，可是其实它真的是要人命哦，真的是要人命啊！所以我们常看到一些年轻的，40岁，哇，呼吸道窄没有注意猝死啊！最后最严重会猝死。对，所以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我们现在最怕的就是说年轻型的，他就是心肌梗塞、中风。那你再看他呼吸道，哇，呼吸道窄得不得了啊，要非常的小心。哇，我现在才知道原来打呼这件事情是这么要值得注意的。是的。然后刚好医师也特别提到，我们国人有相关的症状，其实是超过我们的想象，非常严重。可是大部分人是没有意识到这件事情。就是说打呼算什么？爸爸打呼，哥哥打呼，老公打呼，每个人都在打呼。可以说男性打呼的比例比女性大吗？一定是比较高。但是男生可能肺活量大，他比较容易产生的鼾声。但女生常常我们会注意到，学术研究告诉我们，失眠你可能已经睡眠呼吸中止了。所以几个问题打鼾当然是就高危险群，失眠你就是不能不小心了，磨牙代表你已经缺氧了。所以太多的特征它甚至于胃酸逆流，你马上也要怀疑你会打呼了。为什么？因为你肺部在扩张的时候，来不及从鼻子抽气，只好从胃抽气出来了。这是长庚医院在前半年重要的一个学术的报告。所以胃食道逆流、磨牙这些有可能都是呼吸中止、失眠都有可能，只是你不知道而已。对。所以刚刚医师给我们提供了一个解决的方法，是可以戴正压呼吸器。对，这个是一般医疗院所可以买得到或租得到。这个比如说有一些助听器厂商他就有在卖啦，但是它还是属于医疗器材啦，还是要有医疗人员但是少部分的人，我自己有遇到他缺氧已经很久了，你戴正压呼吸器，效果说实话，我白天他受不了。会痛苦吗？不会用的人很痛苦因为你要去适应一台机器，它打气你要配合它。当然现在都是 auto， 它会去侦测所以如果你一开始真的很难受，我会建议啦，你先去医疗器材行租那个制氧机，你就是先吸氧，让身体的血氧浓度先增高，就是有2个这样子，就挂着鼻子，可以挂在鼻子上面那种。不是高压氧有的病人跟我说，他去吸高压氧，你这个吸氧器先让血氧浓度到一个程度，你肌肉张力不会都软塌塌的。那你再开始搭配正压呼吸器，这也是一个蛮新的做法，就是慢慢来。还是建议就是说，你只要打鼾有磨牙，医院还是去检查一下，先去医院检查，对，或者是睡眠中心做一个判断，然后在后续的各种治疗，牙科再做辅助。比如说这个算一个有名的医生一辈子辛苦劳累你看他就深咬，下巴就后缩，后排的牙齿比较后面。对，他来的时候哇，全身都不舒服。大部分医生眼睛很厉害，看到缺牙就叫病人准备植牙了。但是你去看看他的这个模型下巴后缩了，很明显，是因为他年纪大吗？年纪大了，70几了。他最辛苦的是他的关节我们耳朵的这个颞颌关节，他几乎就已经撞到骨头上了。所以一般是有空隙的吗？对，他大概一个2毫米的一个空隙。OK， 他的骨头都已经变形了。所以他一吃饭都好痛苦咬不了吗？他一咬的关节就撞会痛吗？痛翻了，就牙齿咬了，耳朵痛 ，OK， 然后而且下巴小，咽喉窄，所以他就睡眠呼吸中止，生活品质很差。那耳鼻喉科医师看一看，跟我说，就是我们牙科有没有办法给他个保护性的咬合板？是给他带个板子那经过这个评估我们用仪器给他戴个咬合板，他下巴放松的位置竟然是接近中间的这个位置当然在细调之后我最后用补牙的方法，我没有让他植任何一颗牙因为你会发现他的牙齿其实是磨掉了，他不是需要植牙，他是磨牙磨掉了。对，工作几十年了。那你想想看，这个牙齿帮他补高那么高你补高多少，你的那个关节就它这个关节本来是撞着骨头的，是现在回来了，它的关节就不会撞，就不会痛了。对，就不会痛了。颞颌关节这里，对，它打呼也改善当然也是要戴正压呼吸器啦。所以牙科就是一个辅助啦，专业的这个睡眠科的医生耳鼻喉科医师大概是主力啦。是。所以说，如果磨牙严重的话，最简单的方式就是给他戴这个咬合板。对，就是咬合板。大部分的医生都会建议，就是说睡觉戴。睡觉戴，对。其实
我都认为是24小时要戴。真的吗？我以前曾经因为磨牙很厉害，医师也建议我大概戴1、2次我就不想戴，因为你睡觉的时候你会一直产生非常多口水。对，没有错，因为你垫高了这个咬合之后啊。高度一增加，你的舌头习惯就改变。对，这时候打鼾反而更严重，要1个月以上适应了之后啊，那你慢慢那个舌头的习惯改变了，就会比较舒服。第二个，我都喜欢做下排了，因为做下排有个好处哦，舌头的异物感比较少。OK， 做上排，你舌头要讲话什么不方便，尤其你看这个牙齿磨平了，老人家植牙也会担心，而且他牙齿也很不整齐。很不整齐，对，年龄大你看他所有的牙齿几乎都磨平了，你就给他戴咬合板就解决了这个问题。对，大概3到6个月他舒服了 ，OK， 习惯都好了，那慢慢的话不可能一辈子戴嘛，该补的牙就要帮他补回来。OK， 那补回来你看看他吃东西就方便，而且他因为年龄大你看看他这样补完，我完全用补蛀牙的方式帮他用你看他是不是就省掉植牙的费用？很多钱呢。有的病人就会问说：“这个够硬吗？”大家不要小看现在材料学的进步非常厉害现在只要是小臼齿前的缺牙1颗在国外的技术大概都是用补的了，反而植牙开始变少，可以撑很久吗？10年的90%以上的成功率10年你这样的花费跟你遭受的一些当然你后面的大牙通常还是需要植牙如果是后面就可能要对，那但是你看看这老人家同时又要补高，这样对他来讲他也轻松，我也轻松，你就先这样用用看。如果你还要更好，我有认识很有名的植牙的医生，那请他再帮你处理。是不是循序渐进？对病人是不是也是个好事情？是，所以他还在用正压的这个呼吸器吗？年龄大了，还是需要用，也是慢慢要去适应这样。所以这个咬合板，医师是建议24小时都要戴。24小时戴，因为你想想看嘛，只要打呼就会磨牙，那你一磨牙之后，牙齿磨掉了，你磨掉的高度一定是颞颌关节去撞嘛。OK， 那你这样关节一直撞，你根本就不用吃饭了。那你如果垫了一个咬合板，你的高度马上就有一个距离。其实没有办法吃饭的原因，是因为他吃饭的时候关节在痛所以打呼的问题你不要小看，它不单单是刚刚讲的问题，你最后久了，颞颌关节也是一个很要人命的问题呢。对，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打呼让你的睡眠品质很差，就会引发你的头痛、肩颈酸痛，为什么会这样？很多病人他一来我们在拍 X 光的时候，我就会注意他的肩膀一边高，我马上就会警觉他的颞颌关节出问题我也会耶。对，所以你看这个病人是一个中医师，他念中医系的时候偏头痛是在学校有名，那老师当然就会想办法帮他忙解除疼痛。那这样30年来就是好坏断断续续。你看看他的脸他下巴是歪的。好，我们把这个拿出来，你有发现他一边的关节是长的，一边关节是短的。对，所以他矫正的时候没有去注意，他没有把歪去把它摆正，所以他每天吃饭的时候，他就是单边关节撞。那当医生又忙嘛，一有压力又咬牙切齿，糟糕了，整个大爆发，没办法工作。那当然我就很简单，我就是咬合板，因为这边比较受伤严重，我就帮他垫高。垫高之后3个月跟我说，他这几十年来的头肩颈的不舒服都没了。所以颞颌关节会影响到你的肩颈。你去想想看你这个关节一痛，大部分都代表你下巴已经后缩。那最怕又是磨牙，像这个医师他是因为矫正拔牙也会让高度稍微变少。那如果说你是像这位医生的话，你牙齿磨这么低，你磨多少，你的下巴就要往上移动。那往上移动的话，你的脖子就会跟着去缩脖子。所以我们通常给了咬合板，病人的脖子就松。当然要去测甚至于说很厉害的医师，他可以去测出高度，测完之后，病人戴了咬合板，连腰痛都好。当然，那前提是你没有身体其他的问题。所以你去看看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你的下巴位置会决定你的头颅骨的张力。所以下巴一放松了，不会再去撞了，你的脖子跟枕骨的这个交界就不会一直缩的脖子。还有一个很特殊的就是植牙的病人，我都建议你一定要戴咬合板。为什么？因为植牙怕磨牙，打鼾的病人要出国求学的，
你最好都是保护一下，因为你保护好，磨掉的是咬合板，不会自己的牙齿被破坏掉。因为你自己牙齿一破坏掉以后，你就是关节的问题，就辛苦了。你磨掉之后，你会全身的关节可能都会受到影响。那刚才讲到颞颌关节，因为一般人比较不熟悉哦。我们以前听到有人说打哈欠，一下子这个掉了落耳海，对。那或者是你在咀嚼的时候，这个关节咔咔咔声音很大，这个是有问题的吗？没错，其实它关节有问题，你看看，我相信大家现在看到这2个头，你就知道一定是这边会咔咔咔了，因为它撞到了哈。那你再看看这个年龄大的老人家的关节。你看破坏也是蛮惊人的，对，破坏蛮惊人的。我们的习惯就是希望病人有时候你就注意一下，嘴巴张开，像我就会歪一点会发现下巴会歪一下，那通常歪过去偏的那一边呢，通常声音比较大，当然我是希望说应该是去给牙科医师做比较详细的诊断治疗了哈。那如果你真的忙，那你就是做一个动作你先张大咬起来。听听看声音，接下来我们舌头顶着上颚，再做同样的动作，那个声音就会变小。通常会磨牙的病人他都不自觉会咬牙切齿。那一咬牙切齿，你等于是整个下巴一直咬很紧，关节就卡住了。那你有没有想过，我们要把门把打开，开门？那你门把一定要开，转好再开嘛。那如果你都很急的人，门把一定还没转开，你就拉开了就是有声音的病人，大部分都是这样，牙齿咬很紧，突然要张开，咬很紧，突然要说话那所以我们通常会希望病人就是说，你不要牙齿咬很紧，你大概舌头习惯贴着上颚，用你的舌头去扶着头，不要用牙齿咬紧去扶着头。所以我们要习惯把舌头往上顶，对，轻轻贴着。我们学术上告诉我们，一个人一天，包括你吃饭上下牙齿去接触的时间，其实不会超过10分钟。可是你去看那些认真的人，屏气凝神的工作，非常努力，咬牙切齿，就是都一直咬住。对，那你看他一定都是耸着肩。那你牙齿没有让它放松，舌头力量没有上来，他肩膀就松不掉。我们可以用徒手治疗去把它舌根放松，把那个颞颌关节放松，然后垫个简单的咬合板。他一走路，他就告诉你说：“对我肩膀为什么松？”所以其实大部分认真的人不自觉。就会有这个姿势，然后长期就会很惨。医师，所以我们现在可不可以介绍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几个简单的方法，包括刚才提到的，可能你时不时提醒自己把舌头往上顶到上颚这个地方，那就避免你的牙齿会咬紧，对不对？对。然后现在的人因为食物精致，所以大部分我们去看到颞颌关节疼痛的病人他吃东西的方法都不对他吃东西几乎都是老鼠咬。上下咬，所以这一群病人我怎么解决我就请他吃口香糖。那我大概无糖口香糖就3、4颗。如果是轻健飞雷那种，我可能就1颗或2颗。可是，在吃口香糖的时候有个重点，你的双手要去摸着耳珠前面的这个关节，然后请病人先用自己的方法咬一咬。然后再开始练习咬口香糖，口香糖很大，他就没办法直着咬了，他就只好下巴侧向的咬，我们叫做咀嚼循环。这时候他在吃的时候会发现他怎么样？他的关节会动。两边都要吗？因为口香糖它咬一咬累的，它自然会换边。再换边。那你去想一想，这个时候不就是在做关节的运动吗？是。那你就发现颞颌关节痛的病人，他几乎都是锁着他的下巴，或者一般我们就比较怕小下巴、皱下巴。小下巴，有些人他就会不自觉。那这时候他一直锁着他的颞颌关节，就需要重新去训练，把吃东西的动作训练起来。那病人就跟我抗议啦，他说医生跟我讲，你颞颌关节痛你只能吃小口你吃大口又痛啦，这观念其实不对你如果是在疼痛的时候，你吃小口，等到你没有痛了，你就要开始复健了。你有听过粘连的病人就不动了吗？没有，更要活动。对，所以颞颌关节痛的病人，其实就是颞颌关节的粘连，嘴巴也张不开或者歪边。那这时候咬口香糖是复健，复健。那严格一点，我甚至于还会考试学术上考试是
你2颗像飞雷口香糖这么大颗不同颜色的，你20秒内啊要能够咬均匀啊，那就不是这样咬，要怎么咬？就是要撞击啊。可是我在临床上光教病人吃东西，大概就很难啊。甚至于说，最近荣总跟阳明牙科的合作，他们发现缺牙失智，其实咀嚼这个动作啊，它就是让你减少失智，减少打呼啊，因为你多咬舌头就有力嘛，那如果能够再多唱歌，舌根更有力啊。它大概都是减缓打呼关键的方法。所以我们今天学起来，第一个是舌尖要顶到上颚，对。第二个是经常训练你的咀嚼，对，咀嚼循环啊，咀嚼循环，对，最好是用口香糖，对，来做这样的事情哦。这每天都要做的吗？尽量就嚼口香糖是有好处的哦，无糖口香糖。那一般人会误解说咬口香糖会变国字脸，我以为耶，我都不太敢嚼口香糖。可是你去想想看，你咬口香糖会像咬槟榔那样把它咬穿吗？当然不可能，不可能。对，所以你大部分都是柔性的咬，你不像说咬槟榔、咬烟草，它是需要撞击的。是，口香糖不用撞击啊，所以口香糖是最好的颞颌关节的活化的运动啊。是，所以大家利用口香糖来做你的口腔的运动。还有第3个就是多唱歌，多唱歌很重要。现在的人你很难想象都是轻声细语嘛。是，那小朋友大声一点，旁边就有人制止了。可是小朋友他是正常的，你看小朋友哭声多洪亮，就哭了。他后来被训练成说话轻声细语，他的口颚结构都会因为他说话能力变弱了，口齿不清，甚至于舌头力量越来越差。再加上现在工商业社会，爸爸妈妈都忙，妈妈如果太忙，孩子又容易舌系带沾黏，舌系带沾黏，舌根就容易绑住。那小朋友不让他说话之后，他舌头力量就越弱。那你要做，不管是做牙齿矫正啊，或者是做这个小朋友的睡眠的治疗，效果其实都不好。所以我们还是一样，都希望说大口吃饭，到户外大声说话。不管你要做睡眠治疗或者做牙齿矫正，我认为都是最基本的。大声说话，大声唱歌，对，训练你的口腔，舌头力量就会好，你的舌头，对，你会有一个更好的生活品质。对，非常，你就不会打呼，你不会磨牙，你也不会肩颈酸痛了。都会改善都有可能会改善。今天非常谢谢赵医师来到我们节目里头，和我们分享这么多有关口腔神奇的故事，非常谢谢大家，我们下个礼拜再见，拜拜。